现在有请王凯、廖嘉玲演唱曲目《最终信仰》。这首歌奏还好，一点难度都没有。最虔诚的眺望，最后信仰。别闹行吗？我流浪，我吟唱，夜夜发亮，一颗心越疼痛越发烫。别闹，快点。因为王老师在我的感觉里面就是一个大哥哥、大老师的感觉，所以说我还是会不断的带动气氛，让他显得稍微放松一点。我就觉得，可能是不是活泼一点、好玩一点，我们就会有更多的想法，然后把它加入进去。没合上啊！我俩有的时候搭不上，这心里也搭不上，句子上也搭不上。完了，嘉玲呢还在那儿老搞笑、老玩，一会儿拿个手啊，又他不认真，弄得我就心里很慌。我带着伤，也带着希望，回归尘。得收一下，收住，得收住。廖嘉玲得提早收。这个地方先不要弄成女生的，唱不出来，非常薄。你能低八度吗？这个地方能。也带着希望。这次改编，我一开始是捏一把汗。看完他们彩排，我觉得心里可没底了。廖嘉玲她在上面唱一些和声嘛，又觉得她的音色会被王凯盖掉，因为她的音色相对单薄，假声男高音的优势也没有发挥出来。